以前也有很多人问我说，哎 Vega 你是不是从小就很喜欢服装？其实没有，小时候我爸妈都把我当男生养，我也没有喜欢打扮自己，也从来不能穿花裙子，因为我就是从小就很多动，但就因为我特别的调皮，然后到处跑来跑去，可能坐在椅子上也不老实，动动动，然后那个椅子就会有一根钉子被摇出来，然后裙子就会被刮烂。然后父母也有送我去美院去学习相关的专业的这些就是美术的东西，但是我是个坐不住的人，我不愿意坐在那边就是对着一堆苹果去画或者对着一堆鸡蛋，所以老师当时就打电话给我妈妈说，我们觉得你女儿可能不太适合在我们这儿学习美术。所以后来在读高二的时候，我爸妈就觉得我们还是送你出国吧。2000年初的时候，就是留学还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类似风潮一样的事情，所以我也赶了一把时髦。那个时候我在英国的南部的一个art college 学International Art and Design， 在那两年里就是学了很多很多东西，也接触了一点点 Fashion Design。 那其实就是老师希望我们在这么多的尝试的这些东西里面去找一个自己真正喜欢的事情去做。我本来是打算学广告跟平面，后来我发现广告跟平面好无聊，因为你就只是对着一个电脑，你并没有直接的去做出一个东西出来。我还是很喜欢动手，而且我有很强的好奇心，所以后来老师就说，那不然我给你一个真正的功课，就是跟 fashion 相关的，然后你去发挥你自己的想象力跟你的特长。我就做了这个作业，然后他就觉得哦，那可能你可以去试一下 apply 那个 London College of Fashion 的 foundation， 然后结果很神奇的我就进了。然后在那个学校我受了一年的教育，主要是学习一些缝纫的技巧，然后还有打板的一些基础的知识，当然也有 fashion design。 一年过后我就免面试的被圣马丁录取了。我觉得最让我难忘的就是我在圣马丁做毕业作品的时候，因为你读了三年，最后这个毕业系列是一个展示你自己的这三年所积累的经验的一个机会，还有你的一些才华和你的一些状态。那我当然很看重这个，所以我就做了那个会发光的系列。我给这个系列命名叫 Into the Deep。我用了这个高科技的材料非常非常的昂贵。很幸运的就是我有一个赞助商，我一开始并不知道他的身份，后来他就跟我说，其实我也是做服装的，然后我的公司在深圳，然后我有就是300家的直营店，我的公司非常大，那我有什么事情能帮你？我当时是22岁吧，然后说话就特别的直接，我就跟他说我需要钱，然后我需要找一个赞助商来帮助我完成这个系列。他就跟我说，那我要你的银行卡的号码。三天后我去查银行账户的时候，我就有一笔巨额的钱在我的账户里面。我当然非常非常高兴，我就打电话给他，我就说我们之间也没有任何的合同，那我想知道如果您赞助我的话，之后我把这个作品做出来了，我毕业了，您需要我去你的公司工作吗？他说我不需要跟你签任何的合同，你只要答应我一件事，就是你毕业了之后会回中国发展就可以了。我回国了之后，我当然第一件事就是去找那个公司的老板，我跟他说我可以给你工作，但是我后来发现我们的定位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我发现我可能不太适合给他工作，然后我就决定去厦门。我在厦门待了一年，组建了我的团队的一个初期的一个状态。我觉得我学到的最重要的一个事情就是设计师永远需要团队，所以你需要去不停地去完善你的人格，或者是说让你有一个比较有个人魅力的一个状态，去吸引其他人来跟你一起工作。你是什么人，你就吸引什么人来，然后这样的一群人就会做出这样的东西出来，就是这个东西是完全是相辅相成的。
所以很多时候我会跟我的团队的人说，我们其实很像在修行。我来北京一共来了5年，然后前3年呢，我是有意识的把自己的工作室放在了建外 SOHO， 因为当时我们的品牌太年轻，没有太多人知道我们是谁。然后3年之后，我已经不太能接受得了，就是 CBD 的那种繁忙的繁华的状态，我觉得我已经到了极限了。所以当时我的决定就是，我要不就是在北京找一个胡同里的院子，要不我就是把我的工作室搬回厦门。然后很幸运的，就是我找到了这个小院子。我觉得建筑对人很重要，就是一个老的建筑会让你觉得有这种很稳定的很安全的这种感觉，但是北京很可惜一直在拆，但是还好就是现在剩下的这几片胡同还能保持老北京的一个状态，所以我特别喜欢在胡同里面跑来跑去。说到我身上的这个系列，就必须要说一下我之前做过的一个高科技的系列。那这个是在我的毕业作品的那个系列之后的第二个会发光的系列。那个系列灵感来源就是星空，因为我当时看到了康德的一句话，他就说有两样东西是在我心里一直不会消失的，而且我会一直充满了敬畏，一个是我心中的道德律，还有一个就是我头上的星空。我从小就是在树林里面长大的，在一个特别自然的环境下长大的，所以我对大山、对海、对这种对水、对这种自然的东西，还有星空这些东西一直都很感兴趣。概念已经是现成的了，那我就很希望运用这个星云的图案去做一个商业的一个成衣系列。但是我发现就是很多设计师都做过彩色的星云的这种印花，那我觉得我不要做彩色的，我要做黑白的。这也是我们品牌第一次接触数码印花，然后我们印出来这个画图案之后，就发现这个图案非常的好看，它甚至有一种中国的那个水墨画的感觉，所以我们就决定要用这个图案去做这个系列。我觉得我们品牌的定位应该一直是停留在一个比较 high end 的level 上，因为首先我觉得我对服装是有足够的尊重态度的。我们一直都坚持手工制作每一件衣服，这个手工制作不是说我们像传统的那种就是一针一针的去手工缝，而是说我们就是拒绝上流水线。我不希望我的衣服是一个工人做了袖子，一个工人做了领子，然后另外一个师傅做了某一个什么地方，然后到了最后再把它组装起来。我觉得这个东西是我一直会在我的主线坚持，不管将来它的量有多么的大，我都希望我们是一个师傅从头到尾的完成一件。去年在做春夏的时候，我就遇到了我现在的男朋友。我们就是很喜欢彼此的工作状态，他是做家具设计，然后我是做服装设计，所以我们其实有很多交叉的点。他有问过我，他说为什么你的系列的颜色都比较沉？我说其实这个可能是个人喜好的问题吧。他说那要不要就是做一个比较颜色稍微丰富一点的，然后我当时就觉得哦，那我做一个 In Love Again 的系列吧。这个系列的这个女孩子是不像以前的那个女生的形象，就是那么的硬，然后那么的倔强，然后就是一直在强调自己的独立跟坚强。
当时因为在跟一个意大利的面料商合作，然后我们跟他一起开发了这个3D 的面料。然后这个面料其实很可爱，就是你离近的距离的去看它的时候，它有一些小山峦的细节在里面。然后因为它是双色的线织的，所以在从远到近的距离，这个面料是呈现一个不同的这个颜色的状态。尤其好玩的就是，如果你用手机去拍它的时候，就是一些很奇怪的这个像木耳纹的一个纹会出现。我觉得设计有的时候也是充满挑战性的。如果你可以接触一些你以前从来不会接触的材质，或者是你从来不会用的一些颜色跟方式方法，你去接触一下，去尝试一下，其实是能打开另外的一个新的一个状态吧。我最新的一季，我们给它命名叫 The Dark Night of the Soul， 中文是叫做灵魂暗夜。其实当时我做这个系列的时候，我不是一个很好的状态，因为我长时间的在一个压力很大的工作状态下去做设计。当时我就反问我自己，我到底是为了什么去做设计？为什么我不能开开心心的做我喜欢做的事情？而且我做了这么多年，然后我就了解了一个北方的民族，然后这个民族是叫做涅涅兹族，他们是在西伯利亚以北的地方生活，然后他们这一辈子都是靠驯鹿来养活他们，他们就是吃驯鹿的肉，然后喝驯鹿的血，然后每年都在迁徙中生存。有的时候可能因为国家发展的需要，然后就希望把这群人从森林里移出来，他们把他们迁徙出来了之后，把他们的驯鹿也是圈养，但是驯鹿就是大批的死亡。然后这个民族的人也是，就是因为他们不能适应现代的生活，所以他们很70%的人是酗酒死掉了。所以最后剩下的这一小批人又选择了搬回他们的原始森林，再去以他们原始的生存方式继续生活下去。这个故事很打动我，因为我觉得我的状态很多时候跟他们很相像，就是在一个矛盾的这个环境里面。就比如说像我作为一个设计师，我当然很希望就是尽我的全力去表达我自己的状态，然后把我所有的想法都放到我的设计里面展现给喜欢他的人看。但是同样我也面对着我要养我的团队，我要养我的品牌，那我就需要做出一些商业的一些举动。所以有的时候我也觉得我是在这个夹缝里面，那个驯鹿民族他们是在现代跟原始的一个夹缝里面，那我可能是在一个就是平衡设计跟商业的一个夹缝里面。然后我又读了一本书，这本书就是说每个人都会经历一个灵魂暗夜的时刻。在你经历的这个状态下，你情绪非常的低落，很难过，很伤心，然后你开始反省你的人生，你开始反省你以前曾经就是你很 belief 的一个状态，你可能会动摇。但是当你经过了这个灵魂暗夜的状态之后，你可能会发现一些新的东西，从而会让你更坚持自己以前的那个状态。这就是为什么我说我的系列更多的是像我的日记，然后我也很像一个 storyteller 一样，就是把我的这些情绪还有我生活的状态通过我的设计去告诉大家。我觉得设计就是语言，因为很多时候我觉得中国人我们的语言太强大了，所以很多时候我们很依赖我们的语言，而忽略了用其他的方式方法去表达你的情绪。我觉得设计师都是一群比较敏感的人吧，所以当然我们有的时候也很容易产生压力啊，产生一些负面的情绪。我觉得好像负面情绪一直都大过正面情绪。那当然如果我有压力的时候，大部分时间我会旅游是最好的，就是你离开这个地方，你撇开这一切，然后去一个新的地方去看去玩，然后让你的精神状态松弛下来。那如果我做不到这个，我的时间很紧迫的话，我会看个电影，或者是去看个演出。因为我有很多玩音乐的朋友，然后还有很多是玩摇滚的朋友。有的时候我很喜欢去跟他们待在一起，是因为我觉得当我看见他们的状态的时候，我会觉得自己的状态其实还挺好的。这是实话，因为我真的觉得就是很多玩摇滚的朋友，因为
他们的生活也没有很就是很好，然后就是可能音乐也并不足以去支撑他们的生活，但是他们还是就是很坚持自己的那份信仰，还有自己喜欢的做音乐的这个状态，然后不停地去为这个努力，然后你会发现他在台上的状态跟他在台下的时候可能完全是两个人，但是他真的就是很喜欢活在舞台上的那个他自己。我觉得这个就是很能打动我，每次当我遇到一些挫折的时候，我就很想去看看他们，然后就觉得其实你还好了。